电脑、证照还是都给我。地点呢，能够当然还是要坐飞机。时间呢，1天、2天，还是要每1天理想进修的需求我们懂。东吴大学推广部推出数百种课程，师资优良，实用多元，创业进修轻松搞定。东吴大学推广部，终身学习好伙伴。快打2311-1531转2760查询哦。大家来到3座公园中，充满有节育，门口就是另外绕，庄园人生就此展开。公园里有家，家里有公园，假山里水公园，全新完工，26228880。另外一边呢？大清早的是鸡叫还是鸡饿在叫？这是这一边吧，还是这边？没有，转过来。牛乳王，统一木瓜牛乳，好的人肚子没话说。21世纪城市崛起，比的不只是经济产值，更是生活品质。城市竞争关键在执行力。我是苏贞昌，未来4年我要遏制大会，除弊心力，提升效率，让台北成为市民喜爱的城市，让台北超越台北。爸，你的车好新好干净哦。因为爸爸都找福利汽车买车啊，他们的中古车啊就跟新车一样哎。而且老板说，就是给你买回去开的，不是给你买回去修理的。那我长大也要找福利汽车买车。福利汽车荣获 ISO 9011品质验证，值得你事后期待。买车的第一选择，现在就上福利汽车网或拨0223639797，2363就去。为您播报新闻：新北市中安快速道路即将通车，新北市安康优先受惠。增值列车将直达世界级景观豪宅国宾山庄，房价准备翻涨。专栏15分钟，60到120平，国宾山庄，22005168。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！ 全家博览咖啡馆周年欢庆，邀你一起 Let's 咖啡，分享生日的喜悦。11月29号前买大杯以上咖啡，第2杯7折。全家博览咖啡馆 ，Take a break，Let's Cafe， 全家就是你家。全家就是你家，全家便利商店与好事989电台，带你体验创意生活每一天。当您资金短缺时，您一定要拨打这电话27529955，27529955。雅信当铺专办房屋1、2胎，奇迹证借款、公司工厂大额借款，可用支付票还款缴息。雅信当铺27529955，27529955。雅景花园，罗斯福路新华寿喜，千庭壮阔美，万隆捷运市政豪邸，大安生活圈，台大下一站，雅景花园，康国路城，雄居万隆，世纪地标，竞邀层峰人士，一同见证荣耀时刻。42至90年，雅景花园，86636998，旭泰广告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屏东泰舞歌手舞踊传唱队。你看熔接机你要去照一下相，就楼下那个，他那个壳子换了，然后传给赖先生。壳子。
就是它现在壳子换掉，原来是那个像这样直直的。像美国那个。啊，对对，现在要换成那个比较有曲线的，那是可以的话就叫他们去喷漆了，要传给赖先，赖先应该有 notebook 带着，然后传给他看，问他说可不可以，可以的话我们就要烤漆了。拿一个泡可来吃看看，那种大的。